好，我是学子，有看我的 YouTube channel 旅游节目 Travel with Sharing 的朋友们就知道我是到处飞了。刚刚已经出完在泰国的 Bangkok 还有 Pattaya， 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在这里看一下哦。这个礼拜呢，我就会去普吉岛，好兴奋哦！但是呢，我刚刚用了10年的行李箱已经用到不能再用了，已经坏掉了，所以我就要重新买个新的行李箱。我就网络上看一下，我就发现有一个台湾的品牌叫 With Me， 他们的行李箱呢又耐用又好看 ，CP 值也高，所以我就预购了2个行李箱过来，我们一起来开箱看看咯。开箱开始，纸盒印象易碎物品，所以物流应该会很小心处理包裹，里面还有保丽龙还有保护套保护着行李箱哟。准备3、2、1，我挑这件最重要的原因之一就是行李箱是用 ABS 加 PC 材质升级磨砂珠光工艺，较厚特殊涂层更耐刮，看看我怎么刮都没有痕迹呢。再来就是全方位8个铝镁合金包角，保护度大大提升，还有拉杆顺滑轻盈拉提，随手就可以拉动行李啦。配上简约美学风格嵌入式荷叶，时尚美观。滚轮转向顺滑360度，前后左右都没有问题哦，而且是使用国际认证的 TSA 海关密码锁。再来看一下登机箱也是一样，还有特别挂钩手提袋的设计，方便大家随时随地的购物。26寸还有29寸中间把手还增加一个加固扣锁。让我们来看看里边吧，外设置物袋收纳整齐，顺滑拉链轻松使用，活动卡扣方便拿取，绝对做到表里如一哦。现在看看有多实用呢，我去潜水旅行有很多东西要带，有很多衣服、泳衣、内衣、潜水用品、毛巾、鞋子、帽子、饰物、电器用品等等，太多东西了，全部都可以放进去，太实用了，而且重量大家看看也不过19公斤哦。带着 With Me 行李箱可以好像女神般华丽的登场，确实美观又实用，而且还通过台湾标检局军规等级测试，可以安心使用。好，来到最后最重要的一关了，准备测试机场搬运后的考验，等等就可以看一下结果了。哇，登机之前还可以把 iPad 放在登机箱上看韩剧，太方便了。那颜色方面呢，除了我挑选的玫瑰金以外，还有蝎华银、钛金灰、气质蓝，还有地色黑，任具选择。Hello， 我们已经到达泰国的普吉岛了，大家看一下这个行李箱已经从台北到香港转机再到泰国的普吉岛，它还是一样的漂亮哦，真的完整无缺，怎么办？我们即将在普吉岛玩3天，然后再去潜水。大家有兴趣的话，继续看我的影片哦。好，那让我来预告一下普吉岛有什么玩呢？我们可以去庆庆大象、日落骑马、阳光与海滩、饭店、网红咖啡店、必须要打卡的景点、普吉老街、夜市，还有美食。当然，还有我们最重要的行程，就是去潜水了。想知道我们在水底下看到什么神奇的生物，就记得锁定我的 YouTube channel 啦！下一集再见，拜拜！如果大家嚟紧会过嚟呢边玩，记得 mark 低我去嘅地方啊！最后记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多谢大家嘅支持，下一集再见，拜拜！